爸妈，我想问问，之前你为小妹做了担保，从我这里一共借走了25万块钱，到底什么时候能还我呀？而且当初明明就已经说好了的，3年后就会全部还给我，可如今都过去5年了，我当下也急需要用钱，您看能安排小妹把这笔钱还给我吗？你在说什么？什么钱？谁向你借了？一家人花点钱还谈什么借？依我看你压根就不明白家的意义，还提还钱。你跟小强结婚时，你小妹可是给了18000呢，她就用了你几万块而已，你就这么计较，真是心胸狭隘，像你这样小气的人是做不了大生意的。说的没错，行了，小玲，快去瞧瞧中午准备吃啥吧，你难得白天在家，这顿午饭就由你来操持了。我清楚你的厨艺出色，还专门钻研过营养搭配呢。我和你爸近来身体老是感觉特别疲累，我们还想着长命百岁呢，要是你下午没什么事，就带我们去好好做个体检吧。爸妈，我今天在家就是来处理小妹借我钱这事，我目前公司投资了一个项目，钱还压在里面，眼下都要月底了，员工工资还没解决呢，小妹把钱还我，我还得去我父母那借点来周转，不然这个月工资都发不出来，要知道马上就过年了，员工们都等着这年前最后一个月的工资买年货呢，过年的奖金我也还没筹到，你们赶快帮我给小妹打个电话，这钱我是真的着急用。你这孩子怎么回事？怎么就完全听不进去呢？你爸爸都说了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别提借不借的，你身为嫂子居然还去要钱，你好意思吗？你要意思我可拉不下这个脸来，既然你讲了要去你爸妈那借点用于周转，那就索性一次性多借点呗，等年后你的项目赚了钱再还给你爸妈不就行了吗？再说了，你爸妈的钱给你用本就理所应当，他们的钱不用还都无所谓的。还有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一年利润大概在100万上下，可如今20-30万，你还跟你妹妹计较，现在连工资都发不出了，谁信这些呀？反正我是完全不信，就知道天天在那吹牛。你别以为我年纪大了就好忽悠。无论是我吹牛也罢，属实也罢，当下我急需要用钱，你想想哪能不投资呢？就天天有进账，这种好事哪会存在呢？况且欠债还钱本来就是天经地义的，也没什么难为情的。我给小妹打了很多次电话，她要么说近期还钱，要么说已经还了，然而我压根就没收到钱，如今小妹都不接我电话了，还说我想讹她的钱，明明钱没还就说已经还了，还指责我继续向她索要。你小妹既然说已经还过了，那想必就是还给你了，一定是你工作太忙把这事给忘了，如今还怪到你小妹身上。我早说你没什么人情味，整天就知道上班，不关心小强也不关心孩子就算了，就连我们老两口也是如此，你也就早上做个饭，一天都见不着你的人影，这次你妹妹还钱这事你都能忘，你说说你还能做成啥大事。好了，这事就这样吧，你快去煮饭吧，我饿了。妈，根本不是这样的，自从我结婚至今一直都是我往外拿钱，家里人一分钱都没给过我，这我哪能忘记啊，我向来有记录每天需要做哪些事情的习惯，完成之后包括出现的特殊情况我晚上都会进行记录，这笔钱绝对没还，我相信我自己。好了好了，没还就没还，不就25万块钱而已，你怎么就这么斤斤计较呢？再说了，你一年挣的也不少，难道这点钱你还放在心上？那可是你小妹，她原本生活就不宽裕，本来她工作就干得好好的，偏偏是你建议她开个店铺，你还说要给她投资本钱，可现在没赚多少你就急着要钱了，你让她放弃工作去开店投资的钱啊，有这么快就收回来的？难不成你想给她希望，背后里又要去害她难做不成？话不能这么讲，我是瞧着小妹过得辛苦，她每个月工资也就2000多一点，妹夫的工资也不高，所以才提议他们去开店的，当时你们也做担保的，说这钱也必须得还给我的，当时店铺开业时我还给他们包了一个28000的红包，而且当时来装修的是我认识的人，价格不仅低，钱也是我这边结清的，我都没跟小妹要，如今却想红口白牙的赖掉这25万，我肯定是不会答应的，再说了我的钱又不是凭空来的，那也是我辛苦赚来的，好心帮忙咋能这样对我呢？你也别跟我说这么多，反正这件事我们是不会管的，总不能让我们给你出钱吧，况且你小叔子的婚事都还没落实妥当，我还盼着你拿钱给他买套房呢，你身为嫂子本就该管弟弟妹妹的事，如今你小妹呢，你提了建议给的钱还要还回来，你弟弟这边你难道真的不管？你就忍心看我们为此愁的头发都白了？好了，别在我们跟前啰嗦了，我来做主，这钱既然你小妹说还了，
那就是还了，你别再提了，被你念叨的我头都晕了。你要是不想给我们做饭，就赶紧去你爸妈家借钱去。小林回到房间就把这事情跟小强说了。哥，你给我打电话所谓何事啊？还这般着急忙慌的叫我来，我店里正忙着呢，我可不像你们那样日进斗金，我每天就挣点辛苦钱，这一年到头把账还完就不错了，这过年呀我就指望这几天了，不然我们一家子都得喝西北风去。你就别在这说风凉话了，欠债难道不应当还钱吗？今天把你们召集到一起，就是为了明确一下你向你嫂子借的25万，你声称已经还完，爸妈又说不让还钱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必须得说个明白。你这小子究竟在向着谁说话？这件事还没完没了，居然把大家都叫来了，究竟想做什么？难道是要造反不成？小林公司每年都能赚不少钱，就这点钱还提干吗？难道不觉得丢人吗？究竟是亲情重要还是金钱重要啊？妈，您先别激动，这件事得讲清楚才行，毕竟不少家庭矛盾都是因金钱产生的，咱们可不想家里关系闹得很僵，明明是小玲在帮忙，你瞧瞧经过这几年，妹妹房子买了，车也有了，生活质量也上去了，这难道不都是小玲的功劳吗？小玲也表示利息不要了，当初装修的花费之类的也不再计较，可借的那25万必须得还，特别是当下公司急需这笔钱，要是没有这笔钱，公司那边也不好处理。怎么，你妈说的话如今都不管用了是不是？我看你现在可真是长本事了，想当初结婚之前你妈说啥是啥，可这一结婚为了维护老婆，你竟然连你妈都敢顶撞了，谁给你的胆量？爸妈，你们先别指责哥哥了，那个钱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两个月前我不是将钱交给你们，让你们转交给嫂子了吗？当时我店里忙得不可开交，想着有你们做了担保的，而且嫂子是时常不在家，所以就把钱给了你们，可现在嫂子说没收到还款，而你们又一直不让哥哥吭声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？难道这其中有什么隐情不成？小妹，你这话的意思是拿钱来还了，对吗？然而我的确未曾收到这笔钱，你讲我赖你的钱，这纯属子虚乌有。嫂子，你怎么能这样？那几天我忙得昏天黑地的，你还老是打电话跟我要钱，我当时实在烦透了，所以才说话没个把门的，但是钱我还是还了，我已经把钱都交给爸妈了，暂且不提这个，将事情的经过整理清楚才是最为重要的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跟你明说了，这钱在我们这儿，你小弟要结婚了，这些年你们赚的钱也那么多，原本以为小玲会负责你小弟的婚事，哪想到他一分钱都不出，我们无奈之下才把这笔钱给你弟弟付了房子的首付，房子首付也不多，就25万，对方没房子就不结婚，你们就别太计较了。你妈已然这么讲了，你们心里清楚就好，往后别再提及此事。小玲，倘若不是你不肯拿钱给你小弟购置房子，我们也不会如此行事，归根结底这都是你的过错。爸妈，你们怎能如此行事，这简直是在坑害我啊。嫂子帮我开的店，这几年来我生活不错，全靠嫂子的帮忙，可你们却扣下嫂子的钱，你们难道不知道这是违法的吗？小妹所言不虚，就此事我的确能够报警抓你们，究竟是把钱还给我还是交房子给我，你们自行选一个。简直是反了天了，难道你还能将自己的公婆驱赶出去啊？你若报警抓我们就能脸上有光了，况且我拿的是这个家的钱，我们可是小强的父母，你们的钱就等同于我的钱，我用用又能怎样？你这是给人当子女该有的样子吗？你们若需用钱，可以借，可以明说，可偷偷留下，就是错误之举，我有权这般处理。你们说我不管小叔子的婚事，他毕业后长期游手好闲，我给他介绍的工作少说也有几十个了，可没一份工作他能干满一个星期的，他这样怎么可能赚得到钱？你们要车，说他得找对象，我把之前开的车给你们，你们却满脸不悦，嫌弃车不好转手卖掉，找各种借口从我这拿走7-8万，然后去买新车，我只是没吭声罢了。这些年为了在老伙计面前炫耀过得好，你们吃的穿的用的，有时甚至冲大头请客，哪次不是我出钱？我身为子女，即便做得不够好，那也得有明理的父母才行，既然你们如此不知足，那我也不再养你们这对白眼狼，往后你们回老家乡下，我不会再管了。小强，瞧瞧你媳妇讲的那些话，这简直是要将我们撵走，就因为我们为了你弟弟用了他一点钱，他就要把我们赶走，你难道都不管一管爸妈？你怎么能让他这么放肆？我向来都听小玲的，你们也清楚，我不过是个打工的，工资微薄，咱家一直都是小玲在支撑，家里大小事也都由小玲做主，这几年你们花的钱或许连你们自己都没个准数，可你们人不知足还悄悄做了这事，这次实在是太过分了，
你们还是回老家去吧，不然等到弟弟结婚，真不知道还会有多少麻烦事。你说什么？你这个不孝之子，竟然为了媳妇而不顾爸妈，倘若你不为我们养老，我们定会去起诉你们，我要闹到全世界都知道，到时看你们如何经营公司。我让你们回老家，并非表示不给你们养老，每月我会给你们3000块钱，这数额可不低，足够你们使用，你们别总想着去贴补弟弟，往后倘若你们有用钱需求，我和弟弟应当平均分担，要是你们把钱都给了弟弟，那我也不再过问，反正以后我尽好自己的本分便是。反了，简直是反天了，你们一个个居然都如此张狂，是不是觉得我们老了，所以说的话毫无作用，我含辛茹苦把你们养大，真是白养了。妈，你别讲了，收拾收拾东西，等我开车送你们回去之后，我会照我说的形式，也会常回去看望你们，你们该庆幸小玲不再计较那25万的事了，倘若你们还要继续折腾，那这件事就只能交由警察处理，你们考虑考虑如何抉择，要是决定回家，现在就去收拾行李。小强父母见此，又怕再会连累到小儿子，灰溜溜地回老家了。